录，试录音。大家好，我是花姑娘，我今天吃台湾的特产，这是台湾的虱目鱼肚，你们有听说过吗？虱目鱼肚是台湾有名的一个水产特产，这个是糯米大肠，糯米肠。这是用卤的，用卤水卤的，它里面有很多脂肪，看到没有？这脂肪很香很脆。肉质很鲜嫩，这台湾的虱目鱼，不管是谁，只要吃了都会爱上它了。嗯，好棒。好棒好棒。哇，炖得好，卤得好，好入味，好烂。哎呦，哦哦，嗯，了不得了不得，太好吃了。嗯，好好吃哦。台湾的虱目鱼真的是了不得，你看里面有一包脂肪好大，哎呦，一下就散了。好棒好棒。土芒果，现在芒果非常便宜。
太棒了，里面是这样，先把蔬菜吃掉才可以吃柠檬。做好吃，做着吃。哇，好大一条香肠。里面有花生、糯米。
还有五花肉。是的，马铃薯就是土豆。用筷子夹。那就用手抓。
太好吃了，那个糯米肠香糯，很好吃。今天就在这里啦，感谢大家的收看，拜拜。